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Welcome to today's encouragement from Our Daily Bread. I'm Elisa Morgan, and I titled our reading, Food That Says, I Love You. I attended a family birthday gathering where the hostess wove the theme of favorite things into the decor, the gifts, and best of all, the food. Because the birthday girl loved steak and salad and white chocolate raspberry Bundt cake, the hostess grilled steak and spun spinach and ordered that favorite cake. Favorite foods say, I love you. The Bible contains many references to banquets, feasts, and festivals, pairing the physical act of eating with celebrations of God's faithfulness. Feasting was part of the sacrificial system of worship practiced by the Israelites with Passover, the Festival of Weeks, and new moon feasts held every month. And in Psalm 23:5, God prepares a table with an abundant meal, and cups overflow with mercy and love. Perhaps the most lavish pairing of food and wine ever expressed was when Jesus broke a piece of bread and took a cup of wine, illustrating the gift of his death on a cross for our salvation. He then challenged us to do this in remembrance of me in Luke 22:19. As you partake of food today, take a moment to consider the God who made both mouth and stomach and offers food to you as a language of his love and celebration of his faithfulness. Ours is a God who feasts with the faithful, pairing his perfect provision with our great need, saying, I love you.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Luke 22:14-20. When the hour came, Jesus and his apostles reclined at the table, and he said to them, I have eagerly desired to eat this Passover with you before I suffer, for I tell you, I will not eat it again until it finds fulfillment in the kingdom of God. After taking the cup, he gave thanks and said, Take this and divide it among you, for I tell you I will not drink again from the fruit of the vine until the kingdom of God comes. And he took bread, gave thanks and broke it, and gave it to them, saying, This is my body given for you. Do this in remembrance of me. In the same way, after the supper, he took the cup, saying, This cup is the new covenant in my blood, which is poured out for you. Let's pray. Thank you, God, for all that you faithfully provide, including our daily bread and our very salvation. It's in Jesus' name that we pray. Hello, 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新约的路加福音22:14-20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爱的食物，爱的食物。
到朋友家中参加了一场生日派对，女主人精心的布置预备的礼物和食物，都是以寿星最喜欢的事物为考量，因为小寿星喜爱牛排、沙拉以及白巧克力覆盆子蛋糕，所以女主人就烤了牛排，做了菠菜沙拉，还订了寿星最喜欢的那种蛋糕。这些食物都表达了女主人对小寿星说我爱你。圣经记载了许多盛会、餐宴和节期，将具体的饮宴与称颂上帝的信实联系起来，在逾越节、七七节以及每月的月朔所举办的筵席，都包含在以色列人敬拜上帝的献祭制度之中。在诗篇23篇第五节提到，上帝预备了一桌丰盛的筵席，从席间的杯子中满溢出爱与怜悯。圣经描绘的食物和酒最丰盛的宴席，可说是耶稣擘开的饼和举起的杯。这饼与杯预表了他借着十字架的死所赐给我们的救恩，他也邀请我们拿起这饼和杯，为的是纪念他。今天当您用餐的时候，不妨花一点时间思想上帝，他创造了人的口和胃，然后借着所赐给我们的食物述说了他的爱，并称颂他的信实。我们的上帝与忠心的信徒共享盛宴，他完美地提供我们极大的需求，对我们说我爱你。您在庆祝的时候最喜欢准备哪一种食物呢？今天当您享用食物时，要如何的感谢上帝呢？我们要来到上帝的面前感谢我们的主，他信实地供应了我们的需要，不但赐给我们日用的饮食，更赐给我们宝贵的救恩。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新约的路加福音22章14-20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爱的食物。圣经说，时候到了，耶稣坐席，门徒也和他同坐。耶稣对他们说，我很愿意在受害以先和你们吃这逾越节的筵席，我告诉你们，我不再吃这筵席，直到成就在神的国里。耶稣接过杯来，祝谢了，说，你们拿这个，大家分着喝。我告诉你们，从今以后，我不再喝这葡萄汁，只等神的国来到。又拿起饼来，祝谢了，就擘开，递给他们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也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饭后也照样拿起杯来说，这杯是用我血所立的新约，是为你们流出来的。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
在路加福音22章告诉我们，我们的主耶稣设立了圣餐，这是主耶稣最后一次和门徒们一起吃逾越节的筵席。在这个筵席上，我们的主做了一件非常重要的事，那就是用他的血立了新约，并且告诉门徒说，我不再吃这筵席，直到成就在神的国里。主说这句话是表明将来在神的国里还有丰盛的，而且是直到永远的筵席，为的是要供给神与人一同来享受这个丰盛的筵席。虽然今天我们擘饼纪念主，我们吃圣餐，主耶稣不在这里，不在肉身里和我们一同吃这筵席，但是在永世里，主已经为我们预备了要与我们同享那无限的丰满的祝福。所以今天我们在地上的人，我们擘饼喝杯只不过是预尝天国的筵席。所以今天我们擘饼喝杯领圣餐的时候，我们仍然要在天父的国里与主一同吃筵席。接着在第17节，主耶稣接过杯来祝谢了说，你们拿着这个大家分着喝。我们知道犹太人他们在逾越节的时候喝这个杯啊，前后一共要喝4次，但是主耶稣他接过杯来祝谢了，这个杯的性质已经改变了，因为那个苦杯主喝了，留给我们喝的是福杯。我们来注意主耶稣接过杯的这个态度，圣经说主耶稣接过杯就祝谢了，这是主接受十字架的态度。我们知道主喝的是苦杯，他为着要上十字架，但是主的态度是感谢，主以感谢的心来接受天父给他的苦杯。所以我们有时候遇见了十字架，遇见了难处，我们不要发怨言，要学习我们的主这样用感谢的态度，从父神的手中接过神为我们所预备的，无论好坏都是神的预备。有时候情况看来像是苦杯，其实是福杯。接着在第19节，主耶稣又拿起饼来祝谢了，就擘开递给他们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也应当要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我们看当主擘开这个饼，就是预告他将要为我们所有的信徒牺牲生命。所以这个饼是象征着主耶稣的身体，擘开就象征着他的身体在十字架上为我们裂开，因为我们的主为我们被擘开，将他神圣的生命就释放了出来，让我们都能够借着分享他的生命，我们都能成为基督奥秘的身体。什么是基督奥秘的身体呢？在哥林多前书12章27节，圣经说，你们就是基督的身体，并且各自做肢体。所以这个奥秘的身体就是教会，教会就是我们。在哥林多前书12章12节，圣经说，就如身子是一个，却有许多肢体，而且肢体虽多，人是一个身子。所以我们要感谢主提醒我们，我们都是活在同一个身体里面，我们所喝的是同一个杯，所领的是同一块饼。因此当我们喝杯擘饼纪念主的时候，我们不能够像哥林多教会一样的吵吵闹闹的，各吃各的，各喝各的，完全不顾别人，这就失去了擘饼纪念主的真谛。主耶稣告诉我们，我们是在神的爱中被建立的，所以神爱我们，神也要我们彼此相爱，何况我们都是借着分享主的生命成为主奥秘的身体，难道主的身体是四分五裂的吗？所以我们既然是分受这同一块饼，统领基督的身体，就如哥林多前书第10章所说的，是统领基督的身体，因此我们也应该要，也是神的旨意，
彼此相顾，彼此相连，彼此建立。在路加福音22:20，圣经说，饭后也照样拿起杯来说，这杯是用我血所立的新约，是为你们流出来的。我们看这个时候，我们的主用他的宝血立了新约，也就是废掉旧约，指的是文约或者是遗嘱。主耶稣是说，他为我们所流的宝血乃是设立新约的凭据。在希伯来书第9:14-15说，何况基督借着永远的灵将自己无瑕无疵的献给神，他的血岂不更能洗净你们的心，除去你们的死刑，使你们侍奉那永生神吗？我们看基督耶稣借着永远的灵，使他在神的眼中看来，他是那从创世以来就被杀的羔羊，所以主所流的宝血永远是新鲜有效的，以至于我们的主受死所成功的救赎，自然就能够拯救所有的人，甚至在旧约的人，旧约借着献祭除去他们的罪，那些都是预表，等到主耶稣来到了，这些个预表就要除去，因为我们的主是被杀的羔羊，他是我们永远的祭司，他也是那个祭物。主的宝血能够使我们在神的面前，使我们成为洁净，可以除去我们良心的控告，也可以除去我们人死的行为，使我们与神的性情有份，能够使我们用诚实清洁的心灵来侍奉敬拜我们的活神啊。那么我们的神是永生神，所以他活就能够赐给我们生命，唯有领受神的生命才能够在行为上有所改变，因为神要改变的是我们里面的生命，不是只有外面的行为。当我们里面改变了，外面的行为自然也会改变，这种改变是很自然的，不会娇柔做作，因为是生命真实的流露。相信弟兄姐妹听众朋友都知道，今天我们得救不是只是为着上天堂得福气，救恩的目的是要叫我们能够侍奉神。在希伯来书第9:15进一步的告诉我们说，他做了新约的中保，既然受死赎了人在前约之时所犯的罪过，便叫蒙召之人得着所应许永远的产业。谁是蒙召之人呢？蒙召之人就是同蒙天召的人，也就是在罗马书第8:28所说的按着神的旨意被召的人。那么这个产业呢，在这里又被称为永远的产业，因为这个产业不会朽坏，不会玷污，不会衰残，是为我们存留在天上的基业。所以耶稣基督宝血的功效不会受到时间和空间的限制，任何时候任何地点我们都能够取用宝血来对付我们的罪过。因着耶稣基督使我们可以在日常生活当中预知并且享用神所应许给我们的权益还有恩典，所以弟兄姐妹，主耶稣是赐恩的主，主耶稣是恩典的中心，主耶稣也是神所有计划的内容，所以我们不可以轻视我们的救主，特别是主为我们所留的宝血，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擘开的身体，使我们罪得赦免，又使我们得永生。我们要纪念我们的主，正如主耶稣所说的，你们应当要如此行啊，为的是纪念我。可见主所设立的桌子，为的是要叫他的儿女，就是我们，来纪念他。这个纪念不是偶然纪念一次，所以我们看见有些教会是一个月纪念主一次就领圣餐，有些教会是每一周都有一次擘饼聚会，这些都是很宝贵的，因为借着吃饼和饮杯啊，来纪念我们主的死，以主的死为中心呢，我们来
敬拜他。所以我们在擘饼，在领圣餐的时候，我们要纪念我们的主，还要敬拜他。因为若是没有主替我们死在十字架上，我们的罪怎么能够得到赦免呢？如果我们有罪，怎么能够活在神的面前呢？如果我们有罪，我们怎么能够等候神国的来临呢？如果我们有罪，罪还没有得到赦免，我们怎么能够与主可以一同在荣耀里一同享用新的筵席呢？感谢主，因为主耶稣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所以我们借着吃饼喝杯来纪念主的死，还要敬拜我们的主。因此在主耶稣桌子的前面要纪念他，要赞美他，要敬拜他，这是主的吩咐啊，是主的吩咐，就是主的命令。因为主爱我们，主耶稣能够为我们死，这个爱有多伟大呢？先知耶利米书31章的第3节说，我以永远的爱爱你，所以我们的主是以永远的爱来爱我们。因此我们千万不要把纪念主这件事变成了仪文，只有形式而没有实意。所以我们擘饼纪念主的时候，要思念主耶稣为我们所做的。第一，他的血为我们流出，他的死结束了我们的永远的刑罚，而且我们的主是复活的救主，他的复活给了我们生命，而且他还未再来，他的再来叫我们今天就活在荣耀的指望当中。所以主耶稣所做的就是成全父神，在希伯来书2章第10节说，要领许多儿子进到荣耀里去。感谢主，主耶稣的复活是叫死亡和黑暗的权势不再能够辖制人，而使我们能够长远地享受着主耶稣的扶持。所以我们在擘饼聚会领圣餐的时候，要纪念我们的主，只等到他来。让我们同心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疼爱我们的救主，主啊，感谢你，你说你的灵在哪里，哪里就得以自由。主啊，感谢你，你就是那灵，你要释放我们，从自私，从自以为是的里面释放出来，你的灵要进到我们的里面来带领我们。主啊，你的灵一进来，我们就苏醒了，我们就要跟随你的话来活，活出生命，活出你的喜悦，活出荣耀你。感谢主一直的保守与带领，感谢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已经明白了主耶稣的新约是要刻在我们的心板上，让我们从生命从里面心悦诚服地去侍奉神。在新约里，圣灵会在我们的里面催促我们，我们就要回应主的恩典，爱主到底。主也必赐福于您全家平安，身体健康，我们明天空中再会了。This is the season for a new anointing. This is the season for a fresh outpouring. That the sons and daughters of the King of Glory may arise and shine. That the
the sons and daughters of the King of Glory may arise and shine as we declare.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at the Lord has made. I will rejoice, I will rejoice, I will rejoice and be glad in it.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at the Lord has made. In the beginning God created, and for His pleasure all creation sings. Every son and daughter of the King of Glory now arise and shine. Every son and daughter of the King of Glory now arise and shine as we declare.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at the Lord has made. I will rejoice, I will rejoice, I will rejoice and be glad in it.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at the Lord has made. Let your glory fill the earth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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s we declare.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at the Lord has made. I will rejoice, I will rejoice, I will rejoice and be glad in it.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at the Lord has made. King of glory, fill the earth. King of glory, fill the earth. King of glory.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at the Lord has made. I will rejoice, I will rejoice, I will rejoice and be glad in it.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at the Lord has made. I will rejoice, I will rejoice, I will rejoice and be glad in it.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is is the day that the Lord has made.